今天试驾的北汽绅宝之道是北京汽车的全新中型车，外观设计非常大气，可以说是北汽目前设计最好看的轿车，成熟又不失年轻时尚。大尺寸的进气格栅是当下的流行趋势，也拉宽了车身的视觉宽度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新车全系标配了 LED 大灯，高配车型还有自动开启功能。车尾造型也突破了以往北汽轿车设计的颜值上限，虽然采用简洁的设计语言，但是整体有了高级感。尾部由100颗 LED 组成，底部采用双边共双出的排气布局。车身尺寸方面，绅宝之道的长宽高分别为4785毫米、1835毫米和1490毫米，轴距为2780毫米。整体尺寸中规中矩，但在轴距方面相比竞品有一点点的优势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全系除了入门车型以外，均采用